多谢你俾年轻人发挥领导才能，多谢你教识大家去到几多岁都可以守护身边人，多谢你喺大城市守卫住大自然，多谢你维护赛道，令赛事可以安全同公平。最紧要多谢你，你同你咁多年嚟 keep 住打气。多谢每一个香港人，140年嚟同香港赛马会一齐，令呢个地方变得更好。